建立网络热门音效。如果说你没有意识到这是什么音效，那我放上这条狗呢？哦，我是长官，刚刚没有认出你。而这个鬼畜的笑声则来源于这一条视频。上面呢是阿拉伯语，意思的是我爸说什么我都笑，因为我想要他给我点钱。想要包金币的属于是。很多人以为这个笑声的来源是 BTS 防弹少年团的田救国。你别说，哎，你还真别说，确实听起来挺像的。Surprise, motherfucker！ 这个音效来源于美剧《嗜血判官》的第1季第1集，由 Eric King 扮演的 James Stokes 警官。Surprise, motherfucker! You following me now? You better have a hell of a reason for being here. 说起来，这个老哥最近的出场率又高了起来。 Willy Wonka. Walter White. Surprise, motherfucker! How'd you do that? I should probably turn myself to a poster boy. If I saw it, make myself turn 2 to 4. 哦，对了，如果你想问 BGM 的话，这首歌是 Two Hotties 的 Poster Boy。不行，不行！这个音效来源于我们的老朋友电棍，在他游玩糖豆人 Fall Guys 的时候发出了这句话。不行，不行！而就在这一场游戏中，还诞生了好几个经典的音效。交给我了，偷走，偷！我操！这个音效来源于游戏《赛博朋克2077》，当你被敌人发现的时候，就会听到这个音效。再放点2077的其他音效，看看你知不知道。